欢迎来到我们的课后对话练习。我们来看第一个部分的练习。第一个部分的练习是看汉字读句子。我们来看第一个句子。这个句子的发音是什么呢？我们来看正确答案。答案是东西就变成东西了。东西就变成东西了。我们来看第二个句子。第二个句子的答案是我喜欢那句俗语。我喜欢那句俗语。我们来看第三个句子。第三个句子的答案是我从来没想过。我从来没想过。我们来看下一个句子。下一个句子是什么呢？我们来看答案。答案是商人把东西卖到西方。商人把东西卖到西方。下一个句子。答案是贵的不贵，便宜的不算便宜。贵的不贵，便宜的不算便宜。接下来我们来看第二部分的练习。第二部分的练习是读句子找正确回答。我们来看第一个问题。第一个问题，你知道吗？你知道吗？答案是 A 还是 B 呢？答案是 A， 我不知道，我不知道。我们来看下一个问题。下一个问题，西方也有这个说法吗？西方也有这个说法吗？我们来看答案。答案是 B， 有是有，可是。有是有，可是。第三个问题，我喜欢那句俗语。我喜欢那句俗语。答案是哪一个呢？答案是第一个，西方也有那个说法吗？西方也有那个说法吗？我们来看下一个问题。中文真的好玩。中文真的好玩。答案是 A， 真的假的？真的假的？下一个问题，东西文化真的很有意思。东西文化真的很有意思。是 A 还是 B 呢？答案是 B， 我也觉得。我也觉得。接下来我们来看第三部分的练习。第三部分的练习是选出正确的声调。我们来看第一个问题吧。第一个问题，我买东西。我买东西。答案是哪一个呢？答案是 A， 我买东西。我买东西。
我们来看第二个问题。这是一个好问题。我们来看第二个问题。第二个问题，这是一个好问题。这是一个好问题。我们来看答案吧。答案是 A， 这是一个好问题。这是一个好问题。我们来看第三个问题。商人把东西卖到西方。商人把东西卖到西方。答案是 A， 商人把东西卖到西方。商人把东西卖到西方。下一个问题。很久很久以前。很久很久以前。我们来看答案。答案是第一个，很久很久以前。很久很久以前。我们来看第五个问题。我不知道。我不知道。你答对了吗？答案是 B， 我不知道。我不知道。如果你们喜欢我们的教学影片，欢迎你们帮我们分享、按赞还是订阅。那我们就下一课见咯，拜拜。